好了，我们先从这个哈，昨天啊，他们说什么五位立委徐小新率队嘛，还有罗志强啊这些人哈，他们就是指明了这个吴思瑶，因为说要罢免吴思瑶，不是之前徐小新那边唱揪吗？你爸一个，我爸五个，然后第一个就指明吴思瑶找他开枪嘛，所以他就去这个石牌捷运站哦这边开始宣讲。那我们来看哈，事实上是有网友反映啦，就说哎，为什么去这个直播好像都只有一直对着这些立委跟民代，没有看到其他对，没有看到这个下面的这些群众啊。后来呢，哎，真的有人就有。图有真相就去po，你看到、这个有小的有放大的哈，这看起来就是说，哎、你去听这个宣讲的民众啊哈，看起来是比这看起来人数很稀疏啊，好，那刚刚还有这个带的助理啊。助理带的比这个跟这个民众差不多多，因为五点半，他旁边石牌国小，那他又是捷运站的门入口，其实人应该是要蛮多的。蛮多的，对。选错时间，因为现在放暑假了。哦，那也有民众啊。那至少你在捷运站、那附近很热闹，石牌国小那边。对呀，那边很热闹。对。这边我跟易善超熟了，其实这边人很热闹。那你刚刚我说很热闹，怎么只有这些人？我不相信，怎么会这样？你是五个立委，看到他们闲物设施会避开吗？有五个立委，五个立委再加上当地的民代，他们号称全部都站出来。刚刚小新新闻不是有讲吗？哦，我们全部在地的议员都站出来了啊！你们站出来了，怎么人还这么少、啊？我听乡亲说，那个警察比他们的在旁边听的人还多呢。还要多啦，对啊。那这个话说，就是昨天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哈？那所以讲到一半的时候呢，这个徐小新突然就拿出一袋炸鸡出来哦，这就是一袋炸鸡的故事哦，就出来了。那话说呢哈，因为这个吴思瑶知道说这些立委你们要来踩点也好，或是踢馆也好了，所以他之前呢就有先 PO 了一篇文章，他说、这些立委大张旗鼓来啊，没有存什么好心啊哈、不过身为在地立委呢，他还是认为要请这些国民党的立委议员啊哈、来介绍一下北投的在地美食哦、所以他就推了这四间店。刚刚有问这些这两位在地的朋友、他们说这四个我也是北投人，蛮有名的，真的很有名哈。好，有阿柴啊、锅贴饺子啊、水龟伯古早味啦、石牌小李、现打果汁，还有陈记炸鸡啊、他就说你们来啊、这个就是你只要报这个吴思瑶名，他就会请客嘛哈、好，那我话说了，我你要是问我的话，我真心觉得这是客套话啦，就客套话说，哎，你们来，我请你吃东西，就没想到还真的去了，徐小新就真的去，而且我觉得第一个不可思议的是说，他们宣讲。是六点开始，就要五点半就先去买东西吃了。你是有那么急吗？急了吗？急了，吃才能有体力宣讲、啊。哇，都已经讲了，一定要去消费、啊。哇，你们国民党都这样、啊。哇，对，那是他讲的。没关系，吴思瑶现在供了30份，你们都可以去拿，是不是？急了，好，所以这个还没有宣讲之前，需要先补充体力。好，林涛说的吧，所以我们就先去了。那去之前，说实在的，因为吴思瑶说他还怕说这些店家不认识这些立委，对，所以他还特地做了一个海报。然后就说哦，包括有什么徐小新啊、罗志强啊，这些人会来啊，那还就可是好，那问题是徐小新你是派助理去哎、如果我没有记错，我觉得徐小新是派助理去，就那坦白讲，你派助理去，店家怎么会知道你是谁？如果今天是徐小新去的话，哦，那店家一定会认识徐小新嘛，所以他卖给你，然后甚至把账记在吴思瑶的身上，这个是没有问题。可是你随便派一个不知名的人去。然后，那我说我是王举金的朋友，哦，王，你谁啊？你谁啊？我是谁啊？不认识谁啊？这会合理吗？所以人家店家当然就是说，都会觉得你是不是诈骗来着啊？所以这个我是觉得第一个不合理的地方了。好，那你那，而且我觉得第二个哦，他去给人家偷录音，我真心觉得为什么徐小新哦，就常常会去上什么国人不是什么最爱诈骗政治人物第二名？我觉得这个给人家店家，他真的很爱。就是很爱偷录音，可是我这边要提醒徐小新，这边有更严重的哈，因为刚刚查了一下，他是触犯刑法、刑法的那个妨碍315条吧，这个妨碍秘密罪啦，哈，对，那还可以处3年还1年的，反正就是我们就有专业律师这边。总而言之，这个是触法的行为。徐小新哦，真的这么爱偷爱录音哦，连他的助理都偷爱录音，这个哦。我觉得走多了会碰到鬼，这个店家可以对他提出告诉，因为你没有经过店家的同意，你怎么可以把这个录音放出来？他录音的意思是说啦，哈，说那个吴思瑶说啊，就只要我来钱在这边，对啦，我来吃哈，吴思瑶会买单。那店家说有吗？啊，废话啊，这个因为第一个吴思瑶不知道你们会来嘛，好啊，第二个你们就来了啊，来了之后，人家吴思瑶后来还真的就跑去付钱了，也付了3家各，就是1家各30份，有付了什么炸鸡呀、什么通通都有付啊。所以你也不能说吴思瑶这个是没有履行嘛。好，那我最后要讲了哈，坦白讲，我觉得这个话题哈是真的有点无聊。所以你知道后来徐小新去po这个，为什么还要把脸遮起来？
这个我就不理解了哈。他但是说什么说到做到无，他说什么无私要无造谣。哦，吴思瑶他们就跑去那边，然后就付了30份这样子。对的，但是他真的最后有付啦，最后有付啦哈。最后我要讲啦，就说徐小欣，你是真的有欠那个这个，因为他买的那个炸鸡一共185块嘛，你连185块你都要。都要赔这样子，好，那你真的是付不出来了。再来就是说，我觉得啦，我觉得整件事情让我觉得最看不下去的是他偷录音这件事情，这个真的显现说他的这个人品啊，确实是蛮低劣的。好，所以我们请教一下煌哥，因为我们比较好奇的是，那第一嘛。那如果说很多人会讲说，那既然吴思瑶都说既然我账上，那很多人就想说，那我去试试看吧。没想到你真的去试了。好，重点是呢，徐小欣的录音哦，他还放在这个记者公框哦，包括几家店啊，吴思瑶推的几家店，好，导播可以帮我 Q 一下哦。这里面呢，他都有放录音档哦，告诉大家说这个吴思瑶是没有放钱。但我就想说，其实徐小欣你要说他反应很快哦，也真的是蛮快的啦。因为呢，这个时间点哦，下午4:32，吴思瑶是 PO 了脸书，徐小欣就立刻去试。那因为是在5:30宣讲之前，那我也觉得说啊，是不是5:30之后再去拿才会有呢？那你看哦，吴思瑶PO了脸书之后呢，徐小欣就立刻哦就跑来留言赞喽，一家没开，三家说不知道这件事，哎，你连这个也要骗哦，哦，这个帽子就扣上去了。我觉得这件事给吴思瑶跟所有民进党的立院党案立委哈一个经验，就是说不要低估徐小欣的下限，哦，不要低估他耍无赖的程度。一般正常人哦，我们通常这种不熟的人哦，说啊，你去某某店吃哈，算我的，通常大概对方也不会去。哎呀，客气面呐。对，通常对方也不会去，除非是很熟的朋友，比如说哦，我跟举金讲说你去哪里吃算我的哦，举金可能真的会去，因为我们交情够。我会叫林涛一起出钱。对，所以呢，第一个哈。正常人不会做这种事，但是徐小欣不是正常人哦，他的没有下限跟他耍无赖的程度真的超过我的想象哦。再来第二件事情就是说，吴思瑶这个脸书是公开的，所以刚刚小玉点到一个重点啊，如果说你今天是徐小欣、王宏威、张思刚本人去，老板一定认得你，因为他们三个知名度够，特别张思刚是在地的议员啊，所以老板会觉得说啊，那应该就是。可是你随便派一个助理去，老板怎么知道你这个是不是来吃白吃的、吃白食的？所以老板当然会讲说，哎，不行哦，哈、哦，等等哈、哦，好，这个我觉得做生意的人这个是很正常的，这个你不能怪老板，也不能怪吴思瑶，这个是很正常的。后来吴思瑶去付了钱，你看底下付了发票，啊，这个是这个水确定是30份，这个是冰店的，这个是水龟、水龟博，然后这是小李，它旁边是饮料店，对，然后也有炸鸡店，有的有开发票，有的是用这个免用发票的收据啊，确定30份都付了。好，所以国民党如果Lina 八斗腰哥请麦克杰这两天可以去吃，好，30份，因为我觉得你们耍无赖的程度应该不下于徐小欣。好，好，这件事情原本是一个小事啊，但是我觉得这件事情。徐小欣想要意图用这个去伤害吴思瑶，我觉得你是适得其反。好，因为吴思瑶最后的确是付了钱，而且没有人料到我4:32PO，结果你5:30就跑去，你是八斗金腰，你是规工无食，你长是规工拢无食哟。那徐小欣很明显是故意的嘛。好，再来呢，你夜路走多，真的早晚碰到鬼。这个的确，因为我觉得第一个哈，你政治人物不同政党之间的政治攻防，我觉得你不要扯到。无辜的第三者，这三家店的老板，我不晓得录音的那个被录音的对象是老板或者他们的里面的工作人员，但是他们都是无辜的，他们跟你们两个政党之间的攻防，或是跟你徐小欣作秀一点关系都没有，你不应该公布对方的录音。好，我不晓得这三位，我相信这三位可能不会提告啦，但是如果是我，我绝对提告，因为第一个你没有经过我的同意就录音，第二个你还把它公布出来，这已经显然已经构成妨害秘密罪，所以徐小欣，你没关系，你可以继续玩。总有一天，你真的会碰到鬼。因为对店家来讲，关我什么事啊？你们两个立委的之战，那干嘛牵扯到我身上呢？对他们来讲，我就是做生意，我就是和气生财，我就是无辜的嘛。你干嘛把我扯进来？好，你说你很气，那你气，你去找吴思瑶嘛。站在这个做生意的立场，那你去找吴思瑶，你干嘛偷录我的讲话？对不对？那你想用我的话证明吴思瑶这个人做没有信用，那你不是害我得罪了吴思瑶？问题是这个老板根本没有这个意思啊，因为他根本不知道你是何许人也嘛，他也不知道你是何方神圣。难道今天任何一个人走进那家店说，哎，30份算吴思瑶的啊，老板就包一包啊，你还是把我们参与对不对？所以
徐小欣，你不会连这点人情世故都不懂啊？我觉得就是说这件事情哦，我真的再次提醒民进党立法委员哦，以后在立法院跟徐小欣交手的机会很多，嗯，不要用正常人的廉耻观去看待他。好、哦，他这个人的尺度呢，大概超越你们可以接受下限，然后他耍无赖的程度呢，也超越我们一般人的想象。不是，因为基本上我觉得北投跟谢国良这是两件事嘛，因为昨天他们是到这个北投要霸吴思瑶，那重点是今天是吴思瑶在脸书说可以请大家吃要记他账上了，哎、欸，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么好的事情哎、欸，所以你要回去？我当然啦、啊，不是他下次如果我来得及，我太晚看到，我今天看到提纲才知道哦，原来有请客。如果他第一时间我看到他的脸书，我就去吃了。所以人家是说看场的时候才去啊，安总。你昨天没去吗？没有，我觉得。然后第二个是说，他还讲说，哎、欸，你们谁知道你们带要带助理，其他这么多人来吃，我只要给你们海报上八个字，没关系啊，多两三份，那有什么关系？你都很大气的时候请客，你就多请几份嘛。那这样的话，那既然如果没有请客，徐小欣也应该大气一点，怎么只买一家？应该多买几家？那你干嘛去偷录音啊？接下来会多买，人家都请客了，你还去偷录音？所以我说，这根本就是一个罢免案中的案外案。干嘛偷录音？大家在讨论炸鸡跟豆花，感觉肚子也很饿。但我觉得现在就是这样，就是各自罢免各自的嘛。比如说现在谢国梁，我们面临这个罢免的事情，我们也成立守护基隆小组，要全面的应战，包括四方的联盟。刚有宏哥提到四方联盟，好不好？顾良就是要四个，他啦，他都忘记了，好不好？对不对？国会，然后我们基隆议会跟党中央，还有我们基隆市政府的幕僚一起来做这个应战。好了，那你先说一下，那录音 OK 吗？不是我是觉得就是说他只是要来证明说吴思瑶讲的没有所本，他也不是要对店家怎么样啦。